这期视频试下这个华古龙的新电烙铁，这个包装很眼熟，带拉链的收纳盒。果然这个烙铁也是很眼熟，这里面带一个刀头，一个小扳手，这个扳手是拧这个螺丝的，拧松以后这个烙铁头就能插进去了。我之前那个烙铁有一个短的刀头，和这个烙铁是通用的。这里面还有2个备用的螺丝，就是这里的这个螺丝，还有一个 XT60 电源线，这个线是用来外接航模电池的。这里标着输入是 DC5525 这个插头。12到25伏的电压，也就是3到6S 的供电，电压越高，功率可以越大，升温速度也会越快。我们可以看一下官方说明里的这个表，这就是电压、功率和这个升温时间对应的一个表。把这个头插上来，另一头我试下这2个电池，一个是星星模型的 4S21700，一个是格式 6S 电池，对比一下升温速度。把插头插上，烙铁开机了，没有问题。再试下 4S 的，也正常开机。下面对比一下，先用这个 4S 电池看下升温速度，调到450度，然后长按这个 A 键，左上角变成了 Work， 就是开始工作了。温度正在上升，看下多少秒升到450度。这个烙铁最高就是450度。现在到450度了，试下化锡。大家一定要先给烙铁头遇上锡，时刻保持有一层锡包裹这个烙铁头，防止氧化。如果氧化了怎么办呢？我是用砂纸打磨，没问题。再试下 6S 电池升温速度。再长按 A 键关机了，温度再慢慢往下降。这是第一种供电方式，可以用作外场快速维修。第2种供电就是用 Type-C 充电器，但是这个对充电器要求比较高。像我这个笔记本充电器就可以，因为它的功率很大。可以看一下这个参数，输出最大可以到20伏，功率最大是65瓦，和这个烙铁差不多。如果是功率比较小的手机充电器，是无法让这个烙铁正常工作的。我这个电脑充电器就可以正常工作，通电看一下，输入显示的是 20.8 伏，不知道准不准。再开机，温度开始增加了，调到450度。好了，到了。这个烙铁就是这样，透明外壳比较小巧。我再简单分享一下我一般用什么温度和什么焊锡丝。因为手头现在没有要焊的设备，我简单说一下。XT60 这种大焊盘我一般开450度焊，还有电源焊盘也算是大焊盘，我也是开450度。飞控上这些小焊盘我一般开350到400度，基本就是这样。但是大家一定要注意，很多新人都纳闷，我买的电烙铁也不差呀，为什么焊出的都是鸡屎焊呢？还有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因素就是焊锡丝，大家要记住，不要用烙铁里送的焊锡丝。我建议大家去买正品的山崎自带松香芯的60、40含铅的就可以。这个焊锡丝我已经用了好几年了，大家可以看我之前的所有的装机视频，我都是用这个焊锡丝焊的。像我们这种航模穿越机，我们一般选这个 0.8 毫米的就行。如果再小的焊盘可以选 0.6 或者更小的，大小焊盘基本通吃，反正我是都焊过，我觉得都是可以的。焊锡丝直径可能因人而异，这个就看自己的焊接习惯手法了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就分享到这儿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